今日10:30中的五颗流星将从我市掠过。没错，是流星带您来到了全新的世界，而您是我眼中的主人。虽然在穿梭时空的过程中发生了一些意外，但您拥有重塑身体的能力，只要您想，可以变成任何自己喜欢的模样。在众多的异界来客中，只有您和流星碎片有共。如果拥有了足够的神力，就能回到原本的世界吗？这个嘛……哎，你骗我，你犹豫？我没骗你，只要变强，一定有办法。忘了介绍，这里是天空之境。异界来客通往云吹大陆的中转，我现在要带您去云吹大陆见一位叫青，一直在帮助异界来客寻找回家的路。第一次见面，还是要穿得正式一点，请主人挑选一套心仪的衣服吧。哦，不愧是主人，这身衣服简直和你……穿过这道大，Thank you.
我最最亲爱的主人，欢迎来到云锤大陆的最高处——云波之境。我们没想到异界来客居然这么多，都有俱乐部了。不是啊，俱乐部成员并不都是蓝星人。秦少师来自一个遥远的时空，听他说话的格调你就明白了。今天云波之境的风儿似乎有些喧嚣呢。监察官大人，发现新的一界来客，他看起来似乎有些不同寻常。原计划清除。还好我准备好了装备，主人快穿上防身。这些人是什么人？监察者是一个监察时空秩序的神秘组织，他们一直在追捕异界来客。监察官大人有令，不能放过一条漏网之鱼。协会的人怎么来了？这个外来者究竟是什么身份？你们要为了他和龙真大人作对。哼，冒险家协会的事不劳他费心。他叫端木成，是云锤八大冒险家之一。严格来讲，异世界俱乐部是冒险家协会的下属机构。至于冒险家，这里不安全，跟我走。天机大人的飞行技术果然值得信赖。刚才我们说冒险家协会。冒险家协会聚集了众多强大的冒险家，拥有最是监察者的首领，没想到他亲自来了。雷鸣之下，万物寂灭。雷鸣之下，万物寂灭。
之下，万物毁灭。